监视器后面拍下在黑暗中有人穿着短到露底裤的紧身短裙，脚踩高跟鞋，一头大波浪长发，跑到巷弄内鬼鬼祟祟，随手拿走别人挂在外头的内衣裤。女房客发现，第一时间隐忍没有报案，但之后这名窃贼又在犯，穿着无袖紧身衣，头戴鸭舌帽，偷走别人的内衣裤。六名女房客受害，房东马上报警。谁都没想到，这名看起来像是女人的窃贼，其实是男扮女装。我们家也有小朋友，我刚刚把这回向你啊，但是感觉上他应该有什么压力之内才会去偷这些吧。警方调阅监视器，查出这名穿女装的窃贼真面目是一名理直平头51岁的李姓男子，有时候穿男装，有时候却戴假发穿女装。更离谱的是，窃贼原本竟然是千万富商，因为被倒债穷途潦倒，竟然到巷子里头偷内衣裤。判刑啊，都是以男扮女装的身份啊，趁深夜，居民在熟睡的时候啊，下手行窃女性的贴身衣物。李姓窃嫌来自云林，说自己原本是生技公司的股东，但因为被倒债6000万元，沦为打工族，压力太大，因此才会扮女装纾压。为了怕在云林被人认出，竟然大费周章开车开了80多公里，跑到台南麻豆，到前女友的租屋处附近寻找目标，负伤落魄，扮女人行窃，这下被逮颜面尽失。记者赖冠璋台南报道。